山下的农村生活，挖凉薯、摘野芹菜，给爸妈做个辣肥肠饽子，看有多香。1个月前种的流心甘蓝还有紫菜甘蓝，终于出苗了，今天给它移掉。这个颜色不一样的就是紫菜甘蓝。草木灰种的更肯长啊！那边是种的第一批，等这个熟了，再过一段时间，这个也可以吃。种的豌豆也施一下肥。冬天温度稍微高一点呢，这个芹菜以为春天到了，又长出来一茬，这种就特别嫩。上次我们的凉薯挖早了，太干巴，个头也不大。现在应该成熟好了，看土都裂成这样。看一下在哪？哇，这个头还可以哦，这么大一个个的。哼，终于种出大的来了，别把它弄坏了啊！哇，这是我第一次种出这么大的来。看看它隔壁的大不大啊？不止双胞胎，这里还有一个3胞胎。哇，今年的这个凉薯，老爸的都没我种的好。我发现这个东西一定要沙土，家里面菜园子是那个黄土，所以它长不大。这个沙土老肯长了。就挖一个好大的凉菜。你管没管它这么大呀？啊，哎，哦，对哟，吃得起餐的，加成果，还有水芹菜，它到冬天又长出来之后，我上次看那的老的，叶子细的哦，叶大油桶才下去噻，馒头系统性的。老叶子就遮掉，感觉没有老叶子，都蛮嫩的。来，给我洗去。来，我搞大水进来哦。哦，横着去洗这两圈。今年的大番摘得多哎。今年之前再说的，今年的大些这一块。那大番茄。这样大番茄是多么香哦！你问问你10块钱不想要？有的。有的。 10块钱，土豆，快去吧，看着吧，看着吧。这样。大凉薯。 哇！真的要比之前盘好多了。剩下这一半就炒菜啊，我也不要啊。那这里搞来的？是2口人，2口挺纯的。哎呦，这样子有点好吃的。这我。这个家伙。我这人两口也很不下。虾粉还好吃点。哎呀，好吃这个种子啊。
火嘛。好。过年还给你放点回肠啊！还有啊，还有哎，这底下还留了一点芹菜，等一下可以打火锅吃。那我都还没起饭，又要上年桔了。啊，这是2个月的，那打开没不好的，今年桔目前杀了几个斤了？那2个斤就没少了。再来块瘦肉配芹菜，有丝儿，有片儿，肥肠煮好了。多年了，兄弟哈。啊，猪还细点儿。那是有这么多，一天吃得起酒，感觉。去饭烧烤啊！米汤正好喂猪。这么好的食材，必须要拿出茶油来啊！姜片。家里的干笋是来不及，就用现成的啊。加点盐、生抽。开水，焖半个小时。时间到，青椒、大蒜、蒜末，锅，往单锅里还熬好。哦。菜籽油。菜籽油、瘦肉丝、大蒜。也来一点，再来一点。准备吃饭了，同学们。辣肥肠，加那个辣椒，这个叶子。熟的没有哦？他不是说的，吃完。好。肥肠子吧还没煮好哦，切下。还是半个钟头。都能打，要来拿。红圈。哎呀，现在炒的现在没得多，啊，还有喂。差不多啊。对，现在。难得吃多大酱啊？两个要把双个是没掉啊。肥肠、杨薯。今天这个芹菜老香了。今天有野菜，有辣肥肠，值个10块吧。好香啊！就炒久了一点点。
吃啊！来，张嘴。辣肥肠，牙口不好的建议用高压锅啊。这糯米粉好脆啊！